看到鸭子了没？哦，真的是有保护色呢哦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奎的小哎，我们户外求生已经来到第五天，第五天我们上一集采集到的这些麻绳已经用的差不多了，如果没有麻绳在海边怎么办呢？熊哥能跟各位讲，我们在海边有没有地上会有很多这种马鞍藤，顾名思义啊，它叫做藤，看到了没？这个它的强度非常的有，非常的强，你看非常的强，然后你看这个马鞍藤呢，它的全株都可以使用嘛。像它这个，如果我们在潜水的时候，会有起雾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拿这个把它搓一搓，涂在这个我们的镜片上，可以把它三条，把它拧成一条绳去拉，这个强度非常有啊。来看哈，看到了没？这个就拉不断的，非常的强韧。这一集就是用马鞍藤来强化我们的支架，然后呢，狩猎用弓箭来狩猎，这一集就是弓箭狩猎加上马鞍藤的这个制作。好，我开始吧。开始。这个很快，它这个马上找就可以找得到。两条，三条来拧。当然也可以直接用，像马鞍藤可以直接绑。好，我们在编这个藤蔓的时候啊，首先呢，先把这个它的头先绑起来。非常强韧。好，这样子呢，我们就看到了没？非常强韧。这边还要再多加一只啊。这边再多加一只啊！哎呀，有水的啦，所以我们就取这一节，取这一节。够了。
我们来看啊，哈、完全是用藤蔓啊，里面先用捡来的绳子，外面用藤蔓整个绑住，下面这边就完全是用藤蔓，哎、所以这种马鞍藤的韧性是非常强的、啊，非常的稳固啊。我们来看啊，你看。乱丢垃圾、啊，取福回这个丢了。我们来开讲一下啊，我们刚刚在垃圾袋里找到的，在这边乱丢垃圾的人的名字叫做曾信宏先生，东港镇平南路叉叉叉号，他的。熊哥呢，再想一下，就是如果在野外有没有，为什么要把附近收干净？因为如果附近有这些脏东西，或者是天然的一些这个污秽物、垃圾的话，会很容易吸引蚊虫。所以呢，我们的营区附近一定要打扫，不是说我们在野外就可以随便这样。今天呢，我们呢大鹏湾附近有很多水鸟，我们叫水鸟弓箭狩猎。然后我们今天用的弓啊，反曲明小烧，或者看我射箭的人啊，都会问说，哎，这个弓啊，弓弦，这个弓弦上面的这两坨毛是用来干嘛？很多人会问，我一定会问不到几百次了哈、哦。这个弓弦有没有是用来减震、弓震？我们在拉的时候弹出去，它会有弓震。好，然后我们通常有没有在户外狩猎的时候，都是带两支箭，这样子。什么？怎样去做一个这个呢？这个握持握呢？这样子，一支箭拿的，啊，一支箭这样。现在出发 ，Go！ 哎，有了！那边有一只鸭子 ，Duck。我们来看，看到了没？有一只鸭子，非常不明显呐、啊。看到了吗？有一只鸭子，看到了吗？看到鸭子了没？哦，真的是有保护色了哟、哦！有，看到了。这个距离非常的远啊、哦！晚上吃鸭子 ，Go！ 看，一箭就中，30米。好，刚才呢，我们的射鸭子的这个镜头有没有？熊哥全程呢用这个牌子的脚架 ，Beta 自调节旅行三脚架。像我们一般在外面。户外活动啊，或者是要去摄影的野外有没有？我们展开速度是要非常的快。我们来看它的展开速度，这边转拉就开了，转拉，快不快？超级快，转拉，看
看到了没？超级快，有没有？然后它也可以随时呢更改它的这个高度哈、哦，来看哈，也是这样转，转，好，熊哥呢比较习惯的高度就是这个高度。哎，它还有一个特殊的功能，就是自动呢去帮你做一个水平呐、啊。我们看，它这边有三个地方都可以让你安装它的遥控器啊，这里，还有它是它的遥控器，接上去，扣上去就可以了。你看，非常方便。如果你在像熊哥常常在户外，高低起伏不定有没有？它按下这个按钮，它就会自动去调节你的高低，然后它的这边我们来看，安装非常的轻快、哦、非常快，你看拉过来以后就直接拿下来，好，我们再去安装哦。好，这一颗呢是这个万向的转，自动360度万向转，我们放上去以后卡住，它可以前左右调整，然后这边有一个万向轮，非常的方便，这边把它转松以后，转紧转松，你看这里都可以有一个万向轮可以做一个调整，看你是要往上往下都可以做一个调整哈。然后你看，每一个角度都可以拉的角度非常的大，看到了没？非常的大哈，你看。我们如果是露营咖，有没有？熊哥教各位一个东西哦，教各位一招，你看好哦，这教各位偷吃布，把它拉到最长哦，只有这种很长的这种才有办法拉最长，哎，看好，拉最长一招，拉过来。好，我们如果是露营咖，有没有？熊哥教各位一个东西，看这边这个，把它拉上来。我们如果在帐篷里面，哎，你忘了带灯架，哎，看好，当灯架用。然后这边下面呢，我们就可以坐在这边休息，这是我们露营咖专属的哈，露营咖专属的方法。好，今天呢，熊哥呢就是，打中了一只鸭子，来，我们晚上就吃烤鸭。好 ，Go！ 哎，又到了晚餐时间，末日求生。今天呢，我们打到了一只 duck 鸭子啊、哦，然后呢，熊哥呢，把它做成了烤鸭。没有，这个是模拟状态，模拟状态。如果我打到一只鸭子的话，哎，我确实也是会把它做成鸭子的料理啊，你看，哈哈哈，烤鸭，但是这个距离有没有？熊哥的这个技术是可以的，我们这个拉弓出去的准度一箭就中，大概是在27-28到30米的距离一箭就中，这个是毋庸置疑的啦，这个技术是毋庸置疑的，然后我们整个全部的拍摄过程全部呢都是用这个牌子的脚架 Beta， 超级好用，它一键它就可以帮你把水平做好，非常的好用，嘿啊。接下来呢，熊哥呢就是来吃晚餐烤鸭，今天呢熊哥做了什么？第一，加强了这个，好，这一集《荒野求生》呢，好，这一集《末日求生》呢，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喽。然后明天还会有更精彩的，因为最近在下雨啊，所以没有办法再去打鱼。
好，这集就先做到这里咯，拜拜。50米距离要用多少磅的弓才打得到？50磅，复合力弓。35磅，明晓烧。34磅，唐朝烧。32磅，汉长烧。20磅，汉弓。Hello， 很多人呢问熊哥说，为什么不拿弓箭去狩猎？在这个台湾的野生动物保护法里面，不管是一般类还是保育类，一律都是不可以私自宰杀或者是狩猎。尤其哦，台湾还有在分，就是说，你是属于汉人还是原住民，然后你是不是家里面有种田或者是有养殖。如果你有养殖的话，你是可以去做一些对你的农产品或者是渔业产品做一个保护，做一个猎杀鸟类的动作，防止它造成你的经济损失。但是像一般人是完全禁止狩猎，不然的话会有高额的罚款。不管它是不是保育类，一般类也是不可以抓。就像是如果你去抓了一只斑鸠，最低就是要罚3-5万这样子，大致上是这样，所以熊哥就没有在做狩猎动作。